张叔齐先生的故乡位于浙江浦江李张村，坐落在重重叠叠群山之中。茂密的丛林长得满山遍野，潺潺溪水透明悦耳，正如这绘画的云峰柳色一般。昨夜天光照破远山的轮廓，雪山初霁，草木湿漉，日光斟酌下壁，山腰间弥漫起雾气，天接云头连小雾，星河欲转轻翻舞，晨雾蒙蒙拢云涛，水波轻轻荡漾开来，映衬着他饱经风霜的面容。他是这片土地的守护者，山河更替，亦无惊扰，凝视这里从沧海变成桑田，烟柳的姿态在他的笑颜里肆意铺开，千丝万缕的枝条如少女柔顺的长发，与苍松翠柏刚劲挺拔的风格迥然不同。落红时，四野尽染山峰顶端，挡不住彩云溢散，转瞬间天际飞来两只白鹤，轻轻地一同飘落在湖畔，清风云影，白鹭贪戏，柳梢轻拂，江漫潮平，日光灼灼照映在他那坚实的高大的脊背上，他就站在那里，仰天站在那，将万物生灵细雨微风尽数纳入怀中。张叔齐先生的云峰柳色巧妙地吸收了油画、水粉和水彩的技巧，改变了传统水墨画的画貌，给观众一种魔力，让人身临其境。他曾说，临摹重批判，写生重选择，万重之山不惧佳，千里之水不惧秀，取精去糟。作画最怕陷于机械的技巧而不见生气，因此先生作画必欲抓住对象的内在的生命，微妙的变化。